如果你是有面对鼻子敏感啊、鼻塞呀、鼻窦炎，或者是经常会流鼻涕，尤其是早上起来鼻子会比较敏感，然后又要包碗汤的话呢，我在这里是想要介绍大家这个葫芦汁。葫芦汁它是专针对鼻子敏感还有长期咳嗽不能好的人的。它这个就是葫芦灵汁。葫芦汁它是一个中草药来的，它是可以针对我们支气管、还有呼吸道、还有补我们的肺部的。就如果你是有鼻子敏感啊、鼻窦炎啊、鼻塞啊，经常会流鼻涕的话呢，欢迎你来询问这个葫芦汁哦。除了这个鼻子敏感之外，还有经常会咳嗽啊，咳嗽很久都不能好的，其实葫芦汁就是可以帮到你，针对你的这个支气管容易发炎，你会痒痒这些，所以葫芦汁就可以帮助你抗发炎啊，还有补你的气管，还有就是补我们的肺部，这样的话就会减少很多这一些鼻子敏感啊、长期咳嗽的问题哦。那么如果你是有中过 COVID 的话呢，会有干咳的问题，很多的后遗症的话，这个葫芦汁也是可以帮到减少很多的后遗症的。然后服用方法也非常简单，只需要1包，然后撕开就可以喝了咯。葫芦汁它是液体状的，直接撕开就可以喝，不用吃药，也不用泡水，所以很方便。出门的话呢，也是可以这样子带着出门，所以是超方便的。如果你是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葫芦汁的话呢，欢迎你来联系我啦，我是黄飞。